如果你经常性低头感觉到肩颈特别紧张，我们可以把它放在我们的富贵包的位置，往上一直提拉到脑后勺这里，尤其是你会感觉到这里会有酸胀感。那么我们在这里大概按摩1到2分钟，直到我们的酸胀感稍微有松解就可以了，真的是很舒服，尤其是到我的头顶后侧的时候，大家是不是也会觉得腰椎特别疼痛？那么它呢，也可以放在腰椎的这个位置，手直接按在我们的感筋棒的这两侧之后，上下稍微发力的按摩就可以了，让我们的滚珠的这个珠啊，朝着我们的腰的方向上下波动就好了。那么第四个地方呢，就是对于很多同学的肚子不是特别舒服，然后肉肉比较多的话呢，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的感筋棒直接放在我们小胃的这个位置和腹部这个位置，从上往下去刮，这个时候我们很容易打嗝，不过呢会很舒服。还有一个就是顺时针的去做按摩，从这里顺时针的过来，幅度要加大一点点，尤其是对于每天早上可能大家不是特别通畅的同学来讲，这么去做一做，你会感觉到比较舒适。很多女性的小腿都会比较紧张，那么除了每天去泡脚以外呢，大家也可以拿起感筋棒，两种方式，第一个要左右拨动它，以 Z 字形的方式拨动到膝盖窝以及到我们的小腿下方，第二种方式呢，就是从上往下，从下往上去感。这个过程当中怎么说呢，你会感觉到整个感筋棒的这个珠珠啊，在你的那种筋膜的中间和缝隙当中给你的筋膜做按摩，真的是一种很享受的状态。如果大家想直接接触皮肤的话呢，我们可以涂抹一些精油在我们的身体上，然后再用感筋棒去感一感，你可以给自己的家里人包括老公去用，老师同款就在左下角，赶紧试一试吧。